嘉义县市检警呢扫荡暴力讨债，结果破获了一个在云嘉南等地呢非常横行的暴力讨债集团呢、啊、他们自称是棒球帮，要是被害人借钱不还就拿球棒来打人，甚至拿汽油淋人家生殖器来恐吓，还冲进县府里面呢、啊、来暴力相向，非常的凶狠。现在嫌犯进入网咖里面。好几名暴力讨债集团成员身穿黑衣走进网咖，没过多久被害人就被黑衣人前后包夹直接带走。被害人齁、哦、就一路就从那个网咖里面的座位被一直拉到那个店门口。啊，店门都没附近啊。可能店门可能想讲因是熟悉的朋友，大家相找的状况而已吧。这个暴力讨债集团以棒球棍为武器，对外宣称自己为棒球帮，以汽油淋生殖器威胁，为了要钱还曾经公然率众闯进县府强压被害人进行讨债。这集团啊时常把被害人呢用十几个人强压拉到这个荒郊野外，然后拿球棒拿木剑啊，这个对被害者的脚所这个猛力敲击啊，打断手脚，就开始搜索。理着平头被远警带进民宅的男子，就是涉嫌伙同越南籍女友诱骗同乡借贷的主嫌，对外自称指甲帮，警方在家中大举搜查，不放过任何一个角落。这个集团里面哦，他是针对由他的越南籍的女友哦介绍他同籍的女子哦，怂恿这一些对象来做借钱。嫌犯以经营指甲沙龙店做掩护，警方大举扫荡地下钱庄及暴力讨债，年关将近，地下钱庄锁定年前借钱炒放高利贷，被警方一举破获。中央新闻侯国文、黄佩瑞 SNG 小组加以报道。